日產混血兒Juke玲瓏曲線兼慳油。 日產最新的Juke已經率先到港， 這款油合了Coupe和SUV的新款混血兒， 車身上半有雙門跑車的流線美感， 後面的門柄還隱藏在C柱的位置， 持續Coupe的車格。 後半身線條就充滿肌肉感了， 離地偏高， 很有SUV feel。 兩種格調居然mix得咁吸引，車廂空間仲好闊落舒服，當然唔少得靈活百變嘅座椅啦。由於屬於迷你化SUV，車身較高，操控同埋體位都好easy㗎，加上Extronic CVT無段波箱，慳油之餘仲好好力添。